歌手关淑怡近日在社交平台以英文留言宣布退出她的事业，她说不会怪责亦不会损坏自己的名声。她知同唱片公司已经完约，自己对音乐事业相当认真，亦不断改进自己，但觉得好失望，见识到最丑陋的一面，又知自己未受到尊重，她说是被迫作出这个决定。其实三月尾她已经出过铺讲再见，她说我不会相信唱片公司了，包庇自己人，同歌手讲粗口，做事草率，不负责任，老细食言，仲话不能原谅讲粗口闹人。